昨晚在新都桥住了一晚，今天一大早准备去冷嘎措，那里是看贡嘎雪山最好的位置。上赤吉西村，记住这个村子。从新都桥到这个村子大概70多公里，可以直接导航过来。因为这里目前是去贡嘎雪山最好的一个村庄，因为另一条看贡嘎雪山的村庄目前正在修路，经常是封闭状态，只有这里目前是全开放的。去村庄的路上有一片原始森林，很多藏马鸡。从村庄去贡嘎山的路上会有当地村民拦住，缴纳200元钱，但是可以用车把你送到垭口。因为最后这10公里自己的车也没法开上去，必须用摩托车。这里就是摩托车的中转站，我们要坐这个摩托上去。摩托车上山的这一条路非常难走，坐在摩托车上非常的颠簸。这是摩托车把我们送到了接近垭口的地方。晚上日照金山之后，他们还会把我们送下山。这是一个胆子大的背包客，他昨天在这里面露营了。凌晨的温度是零下13度。看看这个摩托车的道路，这段还是好走的。下了摩托车，后面的路就要靠自己徒步了。前面这2位女士就是这次和我结伴的同伴，有一位已经是67岁的老奶奶级别的了，还真是挺佩服她的，自己要爬上这个4700的垭口，往上爬。习惯了逃避的那些日子吗？这里海拔4700米。你在去带你入黑暗的人，可以看出我的膝盖是有伤的。那所有暗流的泪水换来的只是荒谬世界的一丝不屑，奋不顾身吧，跃入深渊吧，苟延残喘才明白光明的意义。每走一步都要喘气。善良的无畏的才是真正灿烂的你。终于爬上了垭口。这就是贡嘎雪山，下面这个就是冷嘎措。你知道你最不该屈服的，就是这世间所有苦难。要下到这个湖边去看日照金山。伤痕累累才能到临天的重伤，那渺小的坚强的怒放的才是真正灿烂的你。灿烂的你。
这个冷嘎措也被称为贡嘎之眼。看到很多马匹，原来这一队马队是从另一个垭口过来这里的。你不是厌倦顺从吗？从现在起决定抛弃吧，你那种犯错是坐下来休息一会儿。奋不顾身吗？跃入深渊吧，多么漂亮的画面！奄奄一息才明白活命的意义，那卑微的、善良的、无畏的，才是真正灿烂的你。哦，灿烂的你，一路散步吧，粉身碎骨吧，伤痕累累才能够明天的重生。多么壮美的贡嘎雪山！那渺小的、坚强的、无畏的，才是真正闪耀的你。哦，灿烂的你。沿着冷嘎措湖边走一走，前面这组视频都是自拍。这里就是拍照贡嘎雪山倒影和日照金山的地方。竟然看到一组新人在这里拍摄婚纱照，太美了。你可曾记得那雪山脚下有一面清清湖水？传说中，在那深深湖底，沉睡着古老的谜。不知不觉的，在四川已经待了1个月了。川西已经进入了冬季，这里是木格措，也是我在川西的最后一个地方。这里就是木格措，也是康定情歌景区。门票195元。仍然是景交车拉到最远处。看过千山和万水，我的脚踏遍天南和地北，是谁或是风吹，路边那朵蔷薇。关掉了手机，管他谁是谁，不要去理会是是非非。这就是木格措。黄昏中的堡垒，如果迎着风就飞，俯瞰这世界有多美，所闹动会飞，别去理会自我地位。如果还有梦就追，至少不会遗憾后悔。光勇敢追，远走高飞，说走就走一回。
昨晚住在了康定，康定周围有不少景点但都去过了，只有这个木格措没有来过。最终还是放弃了风景更胜一筹的海螺沟，到了这里。木格措景区不小，但总体来说可玩的地方并不多。终点木格措，整个湖没有什么特别惊艳的地方。从木格措开始往回徒步3公里，一路上主要是溪流和瀑布。至少不会遗憾后悔，我勇敢追，远走高飞，说走就走一回。据说木格措最好的季节还是春天和夏天来，尤其是春季，漫山遍野的杜鹃花非常漂亮。现在这个季节比较尴尬，既没有秋色，也没有冬雪，所以门票190多就显得不划算了。尤其是在去了类似九寨沟、贡嘎雪山这样的天堂般的景区，这里就显得很一般了。途中有个药池沸泉，在这里面可以泡泡脚。这位就是和我一起徒步贡嘎山的67岁的老大姐。这个药泉有很多温度的池子，这个是温水池，还有很多小鱼，可以给你做个足底按摩，很舒服。在这里泡脚总共35块钱。在这休息了一会儿，继续坐景区的交通车到最后一站七色海。到这里才感觉到木格措还挺美的。这就是七色海，比终点的那个木格措湖要好看多了。唯一可惜的就是远处的不是雪山。湖水在群山的环绕之下，呈现着多种颜色。这样的山水美景放在其他地方都应该是非常漂亮的了，但在川西的美景之中就几乎排不上号了。
木格措又被称为康定情歌景区，所以这里面应该发生过很多美妙的故事。在木格措基本玩3到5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在我做这个视频的时候，突然得知从15号开始，甘孜所有的 A 级景区都开始实行门票免费的政策了，但景区的交通车应该不免，这里的景区交通车是90块钱。准备到前面坐景区的交通车出去了。很多朋友看到我的视频都想重走我这条路，如果你现在有时间，其实来甘孜还是不错的，可以赶上门票免费的好机会。最后用这段无人机视频作为这次四川之旅的结束，感谢为我拍摄这个视频的不认识的小伙伴。四川之旅给我留下了非常美好的记忆。下一站准备去恩施待几天，有小伙伴熟悉恩施的可以介绍点景点儿。May it be an east shines down. 这里就是有着异域星球之称的莫石公园。离开了中路藏寨，准备去莫石公园。莫石公园离巴美不远，路上经过了亚拉雪山，这里有个免费的观景台。下面好像就是个收费的亚拉雪山公园。很快就到了莫石公园，门票80，坐景区交通车进去，几分钟就到了栈道，可以从这里开始徒步。没走多远就可以看到这片壮观的黑色石林。走上去看一看。感觉这个莫石公园只有用无人机拍摄才能够拍出特别的味道，也正是因为有了无人机拍摄，才把这个莫石公园炒红了。这次没有无人机，只能手机拍摄，争取把它的神韵拍出来。这个莫石公园面积并不小，至少要玩几个小时。这个像猫耳朵的石块，很多人都站上去拍照，用无人机拍摄。这是公园里的栈道，还可以骑马。对面走过来一匹白马，
每天都有人问我怎么拍照，这次因为有同伴，所以完全可以让一个同伴从后面来拍一下，用手持云台，这样走路拍起来比较稳。当然如果没有同伴的时候，我就用自拍杆，可以拍的时间长一点，最后选一段来剪辑。这种石林其实有很多地方都有，但是像墨石公园这么大规模的黑色石林也不多。这也是让同伴来拍的，其实比较简单。如果是一个人，我就立一个自拍杆，自己往前走就可以了。今天的墨石公园游客不多，所以拍照比较从容。来欣赏一下墨石公园的奇观。走在这黑色的石林中，还真是有点异域星球的感觉。这就是四川川西的墨石公园。明天准备去贡嘎山看日照金山，敬请关注。